农村平房没有做防水的朋友，要做防水，建议大家就做双层的。我家做的是10厘米岩棉板，昨天做好的，今天在屋里待着就感觉凉快。昨天最高气温是30度，今天最高气温是31度，今天比昨天还高1度呢。那今天在屋里待着就感觉凉快，不觉得热。我小时候农村大多数都是起脊的房。大坨、檩条、船子、书接类的宝、上泥、瓦瓦。前些年我们这边盖房，盖平房的多了。我家盖的就是平房，我家房顶可能弄得陶粒薄了，盖好新房一住进来就觉着热。那时候是2013年，房顶铺油毡，现在到年数了。我们这边大多数房顶防水做的都是单层。其实也有一大部分人家本来就是起脊房，做防水弄单层就可以了。我家是平房，这些年感觉住着热，这次做防水弄的双层岩棉，现在感觉比之前凉快多了。你弄单层板便宜，那在屋里开空调也费电，并且长期开空调对人身体也不好。我是不喜欢吹空调，人家吹空调舒服，我吹空调不舒服。我们这里有些人家盖2层楼，人住在1层，冬暖夏凉。我去朋友家，他家有2层，他们一家人住1层，1层可凉快了，不用开空调。那盖1层楼房，那得多投入多少万块钱呢？做防水多弄1层，那成本就少多了。前些年我们这里盖房弄平顶的，现在盖新房的又盖起脊的房了。农村自己盖房还是起脊的房好，冬暖夏凉，一个阶段有一个阶段的产物。前些年房顶做防水大多数都铺油毡，后来就有树脂板、岩棉板，还有不知道的更先进的可以起到防水作用的新型材料。房顶弄1层板只起到防水作用，弄2层板既防水又保温，那当然花费的钱双层是单层的1倍多。那人住着舒服呀，人的身体健康是最重要的。咱们挣钱的目的不就是提高自己的生活质量吗？使自己的生活越来越好吗？因此我建议大家做防水做双层的，厚一些的，冬暖夏凉，多花点钱。欢迎大家点赞、评论、关注。好，我是北方李姐，下期见。